三伏贴是我们中国传统的一种治病方式，它每年都贴三伏贴，就是这个现在买的是现成的，以前有些人手制的，就是用胶布沾上生姜末等一些其他中药配方，穴位贴符，找相应的时令。今天不是三伏的头一天吗？第二天啊，三伏第二天，今天是第二天呀。啊，第二天，三伏的第二天，连贴3天。这个是一个天突穴，专治喘咳，它有慢阻肺，贴上它觉得有效吗？有效吗？还是有效的。反正信则灵，不信不灵吧。当时有效，长远有没有效那就不知道了。当时有效，这几天就好一些。让病人低头，低头你就顺这个摸啊。最高的一个，这个就是大椎，就是第7颈椎和第6颈椎之间，这是大椎穴。大椎穴就是也是治肺部疾患啊，头颈部疾患啊。等会儿，把这个贴完了。好了，这是任督二脉嘛，这任督二脉嘛，这再往边上就腧穴，这个酸不酸？不酸，不酸啊，就要按着它酸，要得气。如果按着不疼不痒的就不得气。这仅仅是我个人的家庭行为，希望朋友们不要盲目效仿。你若有此病，请在医生指导下进行治疗。这个穴位很重要，这是肩膀，你别动，这肩膀这不有个肩胛骨吗？肩胛骨中间这有个穴，这个穴特酸吧？有点酸。这个穴叫膏肓穴，就咱有个成语叫病入膏肓，扎一针就好了。说中医吧，都可来说了。这膏肓穴贴一个，相对应这边也是膏肓穴的肩胛骨，取正中。都能当小贴片了。穴位叫足三里穴，这是人体最常用的穴。有一个中医的这儿词儿就叫肚腹三里流，就是肚子的病一定要用足三里穴。这怎么取呢？这不是颈骨吗？从下往上撸，哎，撸这个地方最高点撸不住了，旁开1寸，1寸就是手指的这一节。这叫1寸，不是咱们所说的1寸啊，是这样，就是你手指头的一节就是1寸，就这儿，酸不酸？酸。这特别明显，这个穴比较浅，这个穴，所有肚子的病扎这个都管用。如果你肚子不好，你就掐一下这儿，肚子就能管用啊。这肯定这个是最灵的这个穴，所以最常用的足三里穴也是一个滋补健身的穴。好了，另一条腿，胫骨，它的胫骨啊，往上撸到这儿，哎，这就是最高点的，旁开，这是这点啊，旁开1寸，就是你的手指节这么1寸，这是特别酸。此篇非正规三伏贴治疗方法，大家若有此病，请在医生指导下进行治疗，不要学我啊。